大家好，我是健康超市小纪，您的健康大小事都是我的事。那当我们生病的时候呢，有一句话叫做疾病乱投医，所以当我们遇到这样的事情，我们就不断找医生，然后很希望能够解决问题。那我想问一下各位，如果一位医生呢，他治疗很多的案例都非常的成功，而另外一个医生呢，告诉你的病治不好，那请问一下，我们要找哪一位医生呢？特别呢，是现在连续30年都排行死亡第一名的一个癌症，是很多人都闻之色变的一个疾病。可是呢，我们遇到这样子的状况的时候，到底我们应该相信什么？应该要听到什么？那在这本书叫《90%的医生都误解癌症》当中呢，这位冈本裕医生，他成立了一个叫做医诊所。而他是恶性肿瘤科的一个专门科医师，所以他不断去研究，除了所谓传统的三种治疗方法，就是我们说的手术，还有化疗跟放疗这三种方法，到底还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帮助病人？所以后来他离开了正统的一个医疗体系，而成立了一个医诊所。而在他处理到了许多恶性肿瘤的一个范例当中呢，不管是到第几期的病人。而他这边有写到，他所有的这些医诊所的病人呢，他们的癌症存活率，大家知道是几趴吗？竟然是100%耶！所以呢，癌症到底可不可以治好呢？当一个医生他不相信癌症可以治好的时候，结果会是怎么样？当然就是没有办法治好。那如果癌症呢，一个医生他相信的癌症可以治疗好，他自然会找很多的方法，就像这位冈本裕医生所做的一个事情一样。那我们来看看，他却提到说，那为什么现在在医疗体系里面，医生需要去为癌症做分期，甚至给病人说你只剩下多少生命呢？那在这边呢，他特别提到，其实很多的医疗体系为了避免这所谓的医疗纠纷，所以在我们生病的一个状况之下呢，他要用一个完全标准手册来执行所有的医疗方式。而当他按照这个标准手册来执行的时候呢，就不用负任何的法律责任。所以呢，在癌症里面，他可能会谈到第一期是指什么样的情况，可能肿瘤几公分。第二期，然后第三期、第四期，那有扩散到哪一些器官呢？它就叫第四期。所以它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，然后在每一期用什么样的药物来治疗，就是完全按照这个正统的一个方式。所以通常到第四期呢，医生就会宣告可能只剩3个月、只剩6个月的生命。那凭什么医生可以宣告我们生命只剩多少的时间呢？其实我们知道，很多被宣告成癌末，可能只剩没有多久生命的时间的人，他们后来活了好长的时间，而且甚至癌症都痊愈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子？这位医生就特别提到，如果呢在这三种疗法之下，就是所谓的手术、化疗或放疗，而去宣告我们生命剩多久的时间，那这是可以被理解的。但是事实上，这位医诊所的一个医生冈本裕医生，他们的病人除了三种疗法以外，他还会给予像中医、像营养疗法，还有气功、运动各方面饮食的调节，全部综合性的来帮助病人去调节，所以他们能够做到100%的一个癌症的存活率。而在这边呢，特别提到，如果医生宣告我们只剩多少生命的话，那我们不用去觉得非常的绝望，因为这是在这传统的三种疗法里面所做到的一个部分。所以他谈到已经无法医治其实是一个误解，每个人都可以再重新拾回健康的。而当很多人呢，他在肿瘤比如说被切除或者化疗做完以后，完全发现没有癌细胞，而回去的时候他会问医生说，我没有需要注意，我需要改变生活习惯，医生说都不用，因为癌细胞都不见了。但是可能过了3年，为什么又复发？其实呢，癌症是一个全身性的一个疾病，所以当我们去除掉这一些癌细胞的同时，也一定要改变我们的生活习惯，因为正是以往的生活习惯造就了这个癌细胞的壮大。所以如果我们只是把癌细胞清除，但是却没有改变生活习惯的话，会发现有一天它会再卷土重来。所以呢，在这本书当中，这位医生也特别提到了，癌症是可以治好的，但是呢，在以往的坏习惯必须完全的去根除它，改变我们的生活习惯，改变我们的心态，这是非常重要的哦。